为什么都说海阔天空是王杰一生的痛？还记得14年王杰深圳的演唱会吗？当王杰将家驹的歌唱响整个深圳时，他却数次哽咽到无法说话。因为在此之前，王杰收到了来自家驹歌迷的留言，信件中说希望王杰可以在下次的演唱会上唱一首家驹的歌。今天晚上我在这边呢，只好答应。虽然他不是我的歌迷，但是我也会代替他去爱他的歌。然而就在王杰一切就绪，准备翻唱家驹的《海阔天空》时，他却是数次鞠躬给所有歌迷道歉。因为王杰知道自己的嗓子已经被毁，可能会再唱家驹的歌时翻车，所以他才会给家驹和所有人道歉。所以我先一鞠躬，跟家驹说一声不好意思，我唱的不够好。可就当 Beyond 的歌响彻整个体育馆的那一刻，王杰却再也忍不住的落泪。或許那時的王杰始終都不相信家驹已經離開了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